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平板市场可以说是苹果一家独大啊。虽然说华为、三星这些品牌一直都有更新自家的产品线，但是2500的安卓平板可选择的依然不多。不过这两年呢，随着各家手机厂商纷纷入局，安卓平板可选择的范围啊也是越来越大。那么今天我们就集齐了华为 Mate Pad 11、小米平板5 Pro、OPPO Pad、vivo Pad 这四家手机厂商的平板电脑，看看谁的表现会更胜一筹。从正面来看，这几台平板基本都是一个样，清一色的11寸全面屏，主要区别呢在于背面的设计以及材质的差异。小米和 OPPO 都是垂直中框加塑料背板的三明治结构，裸机握持呢会比较割手，但是细节上有些区别。比如说小米的金属中框部分做了一圈 CNC 亮边，配合 K40 同款的相机模组造型，背面看质感还行，但是正面这一圈厚的塑料支架廉价感呢就比较明显了。OPPO Pad 的金属中框采用磨砂处理，屏幕基本持平，中框部分没有做塑料支架，整体质感呢要比小米略好些。后盖采用拼色设计，一端呢加入了布灵布灵的艺术字，黑色版本还行，但是紫色版本看着过于花里胡哨了，摄像头部分直接是单摄。不过同样是黑色版本，小米平板5 Pro 的后盖粘指纹情况呢是比较严重的， OPPO 这边呢是基本不粘指纹。Mate Pad 11采用的是全塑料机身，质感差了一些，塑料中框采用弧形过渡，相比其他几代垂直中框机型呢，裸机握持的时候手感更好，不会有割手感。银色版本正面是白色边框，视觉边框更窄，但是缺点的是亮屏之后能够看到屏幕的边区黑边，想要视觉更加一体，建议选择黑色版本。 Vivo Pad 是四款平板里面唯一一个采用金属一体化机身的平板，握持的时候没有小米 OPPO 那种明显的割手感，正面呢也没有大塑料包裹条，质感层面来说是四台机子里面做的最好的。不过背面这个相机模组造型呢见仁见智，后置摄像头的配置上， Mate Pad 11和 OPPO Pad 都是单摄，小米平板5 Pro 加了一颗凑数微距， Vivo Pad 呢则是多了一颗超广角，一般来说平板的后置摄像头除了扫码，其他使用场景呢是很低的，单摄基本是绰绰有余，搞凑数副摄呢实属没啥必要。那么问题呢，四台平板整体造型设计你更喜欢哪一台呢？可以走一波弹幕。买前生产力，买后哔哩哔哩啊！对于大多数小伙伴来说，目前平板电脑主要的用途是干嘛呢？可以打在公屏上。提到平板的功能卖点，各家手机厂商都是吹得五花八门，生产力也好，下一台电脑也罢。但是对于大部分用户来说，他们觉得目前安卓平板最核心的应用场景还是视频娱乐。首先呢，还是来看一下屏幕的素质表现。四台机子都是 LCD 屏，分辨率呢清一色的是 2.5K， 标准 RGB 排列，显示精细度都没啥问题。亮度表现上，小米、OPPO、vivo 表现的接近，六个区块平均分值亮度呢都在450尼特到470尼特之间。Mate Pad 11目前测到过两个屏幕供应商版本，京东方亮度表现好一些，平均分值亮度呢是508尼特，华星光电版本平均呢是439尼特。落实到实际的体验呢，差距并不大，室内够用，室外强光下都不太行啊。虽然说部分机型呢是支持杜比世界的，但说实话，这个亮度的 LCD 屏幕就别指望看出啥杜比效果了。色彩方面，这四台平板默认的 sRGB 色域、P3 色域覆盖呢都比较接近，实际观感呢差别不大。当然，小米和 OPPO 在标准模式中的色准表现更加出色，平均色偏呢是 1.9 和 1.6。Mate Pad 11 BOE 版本色准差了一些，华星光电版本色准较好。Vivo Pad 默认色准没啥问题，但是专业模式调的不太行啊，灰阶色偏呢明显偏大，数据大家可以暂停参考。其他平板都是120赫兹刷新率，理论上大电池加持，压根就不需要担心续航和发热，但实际的高刷策略差别很大。表现最好的是华为120赫兹全程拉满，配合鸿蒙 OS 的交互动画，流畅度呢表现很不错。其次呢是 OPPO， 除了两款短视频 App 和滴答出行，其他应用呢都开放了120赫兹。小米平板5 Pro 选择120赫兹之后，大多数的视频类 App 和地图类应用都会锁60赫兹。不过在视频应用内侧边呢会有一个工具箱，里面有智能刷新率选项，看描述好像是刷新率自适应，但是默认开启状态下会导致视频 APP 直接锁60赫兹，关掉之后呢就可以信息流滑动120赫兹，不触摸屏幕自动降到60赫兹。我记得这个描述问题啊去年就提到过了，咋大半年过去了还是没改呢？表现最拉垮的还是 vivo， 手动选择120赫兹的情况下，所有音乐类、视频类都是锁60赫兹，而如果是默认到手的智能刷新率模式，则是所有 APP 都锁60赫兹。感觉蓝城呢是直接把手机上的高刷策略照搬到平板上来了，这点非常影响体验。而且目前系统呢也没有更新自定义选择应用刷新率的开关选项。扬声器的表现大家可以戴上耳机试听一下。
处理器方面 ，MatePad 11搭载的是骁龙865，其他几台都是870。游戏表现上来说，说实话，11寸这个级别的屏幕尺寸，再加上这几台平板机身的重量，如果是手持玩吃鸡、王者这类游戏，除非你真的是麒麟臂玩家，要不然呢，握持手感、操作便捷性都是不太行的。这个尺寸的平板更适合玩一些卡牌类或者原神这种 RPG 游戏。所以这里我们就直接跑一波原神对比一下。VivoPad 的性能释放呢是比较不错的，15分钟平均呢是 52.9 帧，机身最高温度呢是 43.3 度，整机功呢是 8.2 瓦。小米平板5 Pro 平均呢是 50.2 帧，机身最高温度呢是 41.3 度，整机功耗呢是7瓦。MatePad 11平均呢是 47.8 帧，机身最高温度呢是 43.3 度，整机功耗呢是 6.7 瓦。OPPO Pad 平均是 46.6 帧，机身最高温度呢是41度，整机功耗呢是 6.2 瓦。游戏环节 ，VivoPad 的性能调度相对更加开放积极，小米次之 ，OPPO 和华为呢相对更弱。理论上平板的散热面积更大，也没有双层主板这个 debuff。 这几款机子的性能调度、完全可以更加开放一些，或者说和拯救者 Y700 一样，搞一个一键满血的开关。而对于喜欢玩原神的用户来说，提升还是比较明显的。不过说到游戏，就不得不说大米精选配件推出的平板大护钢化膜了。 0.33 毫米的高铝硅基材，强度高不易碎，表面电镀涂层，无论是原神还是卡牌游戏都能够持久顺滑。这几款平板包括 iPad 已经全部适配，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淘宝搜索店铺大米评测去看一看。续航环节，这一次我们主要测试了连续播放视频的表现，屏幕亮度固定300尼特，循环播放 B 站视频到关机，最终亮屏续航成绩分别是8小时14分、9小时02分、9小时20分以及9小时38分。充电速度方面呢，小米平板5 Pro 的67瓦速度明显要快一些，半小时快充电量呢是 17.97 瓦时， VivoPad 44瓦排名第二，13.38 瓦时，但是 OPPO Pad 这个33瓦貌似和华为的22.5瓦并没有差太多啊。半小时回血电量分别是 10.68 瓦时和 10.05 瓦时。完全充满的耗时上，小米平板5 Pro 呢依然是最快，只要70分钟， VivoPad 呢耗时91分钟， OPPO Pad 耗时103分钟， MatePad 11需要124分钟才能完全充满。所以说续航快充环节，小米平板5 Pro 综合表现最佳， MatePad 11在这个环节垫底。既然是多媒体影音娱乐为主，估计呢不少小伙伴也喜欢往平板里拷一些高清大片，或者说一些学习文件啊，所以说 USB 接口的速度应该也是部分小伙伴比较关心的。其中 Vivo 和华为分别使用了更快的 USB 3.1 和 3.0， 小米和 OPPO 则都是 USB 2.0， 这两个用数据线拷贝呢都是比较耗时的。系统方面， MatePad 11搭载的是鸿蒙 OS， 其他几家基本都是基于安卓11的定制 UI。 对于平板而言，大屏的交互体验是系统好不好用的关键因素。几台平板的解决思路呢，其实都是一样，平行世界解决应用横屏体验，小窗呢来解决多任务窗口，提升大屏利用率。不过在实际的体验上还是会有区别的，比如说横屏打开应用之后，华为、vivo、小米可以在左右留空区域滑动来控制页面的上下滚动， OPPO 这边呢目前还不支持。四台平板的平行世界逻辑基本都是左侧显示一级页面，随后点击的二级、三级子页面都会在右侧画面进行覆盖。在使用平行世界时，可以把左侧画面比例呢缩窄一些，可以一定程度上提升阅读体验。当然，这只是在一个理想状态下的效果，实际上可以调整显示界面比例的 APP 数量呢是非常有限的。比如说，大多数购物 APP 是不可以调整左右比例的，基本上只有一些资讯类应用可以左右调整比例。华为、vivo、小米调整比例呢，基本都是37开，缩小一侧的比例类似于手机的画面。不过有一说一，小米中间这个分割黑条着实是看着有些太粗了，其他不能调整比例的 APP 里面则是比较细的黑条，体验上呢会有些割裂感。 OPPO 这边调整比例呢大概是46开啊，如果想要再次居中自动吸附，操作上呢会有些麻烦，需要滑到靠近摄像头位置才行，要不然呢会再次微调画面，其他三台只要随手往中间一滑就行了。华为的优点是可以点击上方的按键切换到独立模式啊，这样左右两个窗口都可以自己显示自己的子页面，而不用跳来跳去，在对比两个商品页面时就比较舒服了。其他三家左右基本遵循了上下级页面的关系。再来看一下小窗的体验，华为支持任意界面滑动屏幕边缘的侧边栏，然后点击图标呼出，基本上呢还是遵循了手机上那一套，最小化之后可以在侧边形成一个悬浮图标，并且可以叠放好几个，点击呢会以缩略图形式展现，方便你快速切换，这点体验还是挺好的。支持一个全屏应用加两个小窗界面，不足的地方就是如果你想要让当前的应用小窗显示，则需要上滑多任务界面再点击小窗按钮，这个操作呢略有些麻烦。小米呢支持从屏幕左右两个边角向内滑动，直接把当前页面调整为小窗模式，呼出方式上来说是比较方便的，可以挂起变成缩略图啊。如果是在当前应用下呼出另外一个程序变成小窗，则可以滑动底部的 dock 栏拖拽实现。不过相册应用在使用小窗时貌似呢存在一个 bug 啊，同时开两个小窗，竖屏状态下 OK， 但是横屏状态下呢相册会顶掉另外一个，其他应用双开小窗呢则是没有问题。
vivo 呼出的方式和小米类似，支持从屏幕左边向内滑动呼出，把当前页面调整为小窗模式，点击最小化变成悬浮图标。如果是在全屏应用下呼出另外一个程序变成小窗，则可以滑动底部 dock 栏拖拽实现。但需要注意的是， vivo 默认倒数的这个 dock 栏是不开启的，而且设置中你搜索 dock 栏几个字也是搜不到的。但是在小窗这个设置选项里，它的动画演示又叫做 dock 栏启动小窗。这个设置呢，着实是让人有些摸不着头脑。实际操作呢，是去系统导航中开启应用内部底部上滑调出桌面常驻栏。当然 vivo Pad 目前这个小窗呢还存在许多优化问题，比如说有时候呼出小窗界面会明显感觉顿一下，然后有时候边缘呢也会出现黑色或者灰色的直角动画。小窗的应用适配数量上也不如小米和华为，比如说酷安是不支持小窗的，大多数游戏也不支持小窗挂起，目前呢只支持一个全屏应用加一个小窗，体验相对较差。OPPO 的小窗呼出方式是比较多的，比如说可以和手机一样直接上滑到顶部呼出，或者多任务界面点击小窗呼出，但是默认呼出小窗这个尺寸呢有点搞笑，需要再点一下放大才能用。另外两种方式呢是点击侧滑工具栏呼出，这个模式下小窗尺寸呢就是直接可以用了，拖动到侧边会变成图标挂起，而如果是当前应用变成小窗则是比较方便，五指收缩直接可以变成小窗。小窗适配数量没啥问题，支持一个全屏加一个小窗，不过竖屏状态下缩放比例比较难用，稍微拖大一点容易直接变成全屏，尤其是靠近屏幕侧边的时候，其他三款小窗缩放操作自由度呢会更高，会更加舒服些。总的来说，华为和小米的小窗体验更好， OPPO 呢属于能用但是不太好用， vivo 的小窗目前则是属于半成品状态。这两年各家手机厂商都在发力生态，加强设备间的协同，所以这一次四家平板也都配备了多屏协同功能。 OPPO 呢需要平板和手机同时打开跨屏互联按钮，或者说扫码连接， vivo 手机如果配备了 NFC 的话可以和平板贴一贴直接连接，没有 NFC 的话就需要同一个账号点击投屏按钮进行连接。华为和 OPPO 类似，可以靠近设备通过蓝牙连接，小米呢相对比较繁琐，需要平板和手机登录同一个账号，开启接力，识别到接力设备之后需要在手机上打开一个 APP， 平板 dock 栏出现图标之后点击才能进入多屏协同画面。功能性方面，首先是文件互传，小米的文件拖拽呢是比较复杂的，如果手机和平板都打开了文件管理啊，这个时候呢是可以相互拖拽的，但如果有一方退出了文件管理就不能拖拽了，而且相册 APP 呢是不支持图片拖拽的， OPPO 呢支持相册中的图片视频相互拖拽，文件管理呢就不支持拖拽了。华为和 vivo 在文件管理和相册都可以相互拖拽，而且这几台在拖拽时接收方无论是在哪个界面都可以接收文件，不像小米一定要打开对应的文件管理才可以接收。流畅度方面，华为相对最好，并且延迟表现呢会更加出色些，玩一些卡牌类游戏问题呢也不大。 vivo 和 OPPO 的表现呢都还行，但延迟呢不如华为。小米的流畅度呢就比较差了，滑动页面会明显变模糊，静止之后才会变清晰，掉帧情况呢也是比较多。此外，华为和 OPPO 开启多屏协同全屏看视频的时候，手机呢都是可以独立操作其他 APP 的，小米呢只能同步显示，而且还不能全屏，比较尴尬。当然从体验上来说，大米觉得多屏协同最理想的使用场景还是手机和 PC 联动，毕竟 PC 上基本上没有移动端的 APP， 用手机端进行多屏协同可以很好的进行场景互补，所以综合启动便捷性、流畅度、功能性，体验最好的还是华为。vivo 和 OPPO 流畅度稍差些，小米呢卡顿掉帧相对明显，清晰度也不够，呼出方式呢也最为繁琐，体验呢还有待改进。简单小结一波，华为 MatePad 11是这四款平板里面最早发布的，硬件层面上来说充电和续航相对较弱，塑料机身质感差了些，当然影响体验的主要还是快充环节，续航来说呢 MatePad 11也不会成为体验上的短板。软件层面上，它依然是四台平板里面综合表现最优秀的，无论是平行世界的适配范围以及小窗多屏协同这些功能体验，流畅度、稳定性表现都要更好。再比如说120Hz 拉满的高刷策略也更适合平板类设备，核心体验呢都是比较稳的。小米平板5 Pro 的综合硬件水平来说是四台机子里面相对最强的，比如说充电速度明显领先，续航呢也更好，同时呢也是四台机子里面唯一一个带指纹识别和 GPS 的机子。当然整机呢也相对更加厚重，正面的大塑料支架质感差了些，作为视频娱乐平板来说可以给到一个积极评价，毕竟它的扬声器表现是四台机子里面最好的，在更新了大半年之后，初期的许多 bug 呢也得到了修复，目前系统小窗体验不错，但是新加入的多屏协同体验比较差，部分应用内的平行世界分割条太粗不够美观。vivo Pad 的整体硬件配置其实也不错，快充续航仅次于小米平板5 Pro， 另外呢还有一体化金属机身，质感呢是四台机子里面最好的，还支持 USB 3.1， 但是系统软件层面上并没有因为晚发布而变得更好，比如说尴尬的高刷策略，平板上还锁这么多60Hz 应用就挺离谱。另外在小窗的动画优化、小窗的适配数量上有较大提升空间，毕竟对平板来说小窗的体验还是蛮重要的。
OPPO Pad 硬件上没有特别的亮点，但也没啥明显的槽点，是四款机子里面相对中用的。游戏性能释放比较弱，比如说《原神》帧率是四款机子里面最差的。软件层面上，小双的体验呢是好于 vivo， 但是也有待进一步优化提升。多屏协同更新到最新系统版本之后，体验呢和 vivo 差不多，要明显好于小米的多屏协同。如果是比较注重生态体验，那么理论上可以啥牌子的手机配啥牌子的平板。如果对于生态体验没什么追求，那么这几台平板个人呢会更推荐小米和华为。前者综合的软件体验更稳更流畅，后者呢综合的硬件表现更适合娱乐平板。到这里大家肯定会更关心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3000以内到底是买安卓平板还是买 iPad 入门款，或者说旧款的 iPad。针对这个问题，我们后续呢也会再出一期视频，聊聊入门款 iPad 和现阶段主流安卓平板各自有什么优劣势，适合什么样的用户群体购买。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还希望各位老铁能够给三连支持一波，这是我们继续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了个拜。